Thank you.
业公司，我觉得那个好。还是民族风哎。那不是那个民，那个旗袍真的不是。明天就穿那个大的中国旗袍了。说样子那些啥子那个罗浮沙仙现在是小院上了，那是前面说学校不收烟，学校只是干嘛，这里都没有校园教过的，所以说你吃了没人过。
开始要最炫酷的共享相机，不一样的角度看风景。微信遥控相机，给自己来一张美美的自拍，照片自动发送到您的微信，扫描二维码，赶紧行动吧。那个买那个妈妈城里这么多跑完了吗？给一Thank you.
Thank you.
候，我们便开始调整。为什么想支持维多利亚一百张？178个建筑，大部分已年久失修，成了 C、D 级危房，基础设施严重落后缺失，根本无法满足居民生活所需。只是做一个空间。这个吗？
Thank you.
他那个字体的下面是什么？咱坐的还摇不能，不让坐的学生坐哪儿坐？哎呀，好地方。好吧，这个地方。哎呀，重庆是个好地方。